这种超高频率像渡劫一般的雷暴现象，大多出现在火山喷发的时候。而像这种壮观的火山闪电现象，主要是由于火山喷发时热气流急剧上升，同时快速的冲击上空低气压区的冷空气，再加之喷出的热气中富含各种火山灰及杂质，高强度的空气对流摩擦，从而产生了频繁的火山闪电。目前看这种奇观，最佳的选择是危地马拉的富埃哥火山。这一座高度为3763米的超活跃火山，仅在过去5年喷发次数就达到了23次。2018年，富埃哥火山剧烈喷发，造成了109人死亡，200多人失踪。而每一次火山喷发都会让这些去到这儿的人感受到无比的震撼。话说回来，富埃哥火山的喷发频率有多高？一位国外探险者尝试碰一下运气，用倒计时来预测它的喷发，结果他办到了。5, 4, 3, 2, 1, nothing.